不要哭哭了。好了，哥哥不要哭哭，乖宝贝。好了，跟妈妈说你要干嘛。好了，用说的，用说的。不要哭哭，用说的。要跟妈妈说你要做什么。德德长大了，用说的好不好？叫什么？跟我说。你跟我说啦。你要找什么？你要找美国队长吗？钢铁人？蜘蛛人？你要什么？用说的。德德用嘴巴说。你说我要什么？我要什么？自己去拿，好，自己去拿，很棒，自己去拿。你要什么东西？妈妈，什么呢？好了，不要哭哭。你要什么？好，带我去拿。你带我去拿，好，你起来去拿。你要什么东西？你要是姐姐呀？不是现在有要睡觉吗？好，要吃一下，是不是？好好吃啊，哥哥好吃啊。你不是说你长大了？谁那么喜欢吃姐姐？自己去拿就好啦，不要哭哭，知道吗？要跟妈妈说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姐姐好吃吗？啊，头小了啊。你是长大还是小 baby？ 小 baby。你吃嘴嘴就是小 baby， 你平时都说你长大了。嘴嘴有味道吗？有啊，是什么味道？水果的味道。嘴嘴有水果的味道，真的吗？你那么好吃吗？你流鼻涕了呢，你嘴哭哭流鼻涕。叔叔站着了。叔叔站着了哦。他要坐电梯吗？乖，狗叔叔加油，加油。